大家好，我是来自埃及的诗雨，也可以叫我巧克力姑娘。今天我来给大家分享一段绕口令，希望大家能够喜欢。打南边来了个吃葡萄不吐桃皮的喇嘛，打北边来了个留恋榴莲甜的哑巴，认里约认内陆的老农，老农用黑灰化肥挥发毁飞花模仿，拿了榴莲牛奶以折组织资同八百标兵奔北坡，跑到了委内瑞拉拿了风花火发所，通过广西壮族自治区出租车司机自治组织，到了整整44克紫色柿子树的史诗寺里，找到养着红凤凰粉凤凰红粉凤凰花凤凰以及红鲤鱼与绿鲤鱼与驴的牛奶奶和刘奶奶，送了他们搬蛋蛋和搬蛋蛋，谢谢。大家好，我叫杨金玉，来自泰国。今天我要给大家唱一首，就是《生僻字》。重重街里行写一曲，句句都心底无关顶，绵绵挂的风为归内，龙心大大几脚旮旯，平静流落的四旁，脱落那不休不浪不忧啊。多接的是猫在饕餮，淋雨阴雨几句，有我无悬忽而不悬，曲泪灰灰啊家决绝，就发成皮字便是皮林，四字便一张一席。我是来自马达加斯加的林夏。我是来自朝鲜的金雷声。大家好，我是来自缅甸的蒋天改。我们要给大家唱一段中国话。宽儿板凳长，扁担响绑在板凳上，扁担宽儿板凳长，扁担响绑在板凳上。伦敦玛丽莲买了西方送妈妈，莫斯科的富士鸡爱上牛肉没疙瘩，各种颜色的皮肤，各种颜色的头发，嘴里念的说的开始流行中国话，都省略我们苦练英文发音和文法。这几年换他们卷着舌头学，平上去都在变化，平平仄仄，平平仄。好聪明的中国人，好优美的中国话。扁担宽，板凳长，扁担想绑在板凳上，板凳不让扁担绑在板凳上，扁担偏要绑在板凳上，板凳偏偏不让扁担绑在板凳上。到底扁担宽还是板凳长？哥哥弟弟不请坐，不伤我嘴一只鹅。一条河，哥哥说宽宽的河，弟弟说宽的鹅，鹅要过河，河要渡鹅，不知是那鹅过河还是鹅渡鹅。都在讲中国话，孔夫子的话越来越国际化，全世界都在讲中国话，我们说的话让世界都认真听话。更多精彩尽在中国新闻网客户端。